不过你怎么看？就是说这次丁守中跟连胜文竞争非常激烈，但是呢，还有一个人我们要注意是马总统他的立场。虽然他今天不表态，不过他被拍到了，票是投给丁守中这一边，这就会让大家联想到说，总统跟连家的之间的这样的矛盾跟心结的关系，是不是这次又越结越深呢？应该这样说，经过这次的事件之后，马连大概就回不去了，也是回不去了。因为这个是很巧妙的一个历史的轮回哦。那我们去看到2005年国民党主席选举的时候呢，那时候也有一个人被拍到那个票投王金平，那那个人就是连战。那当时呢，就是很尴尬被拍到了，他其实就是。一如外界所料，他支持的是王金平嘛？对。那他其实事后他也讲话讲得蛮漂亮，他说票投王金平，祝福马英九。对。但是到现在到今天为止，马英九被拍到的时候，我们还没有看到国民党主席或者国民党中央有任何的回应哦。那其实马连关系一直都蛮紧张，在马英九就是2008年上任以后，你可以看到在马英九希望在两岸有主导权，那以及他在 APEC， 他后来一开始有请连战嘛，后来就直接由请萧万长来取代连战了，那以及那个在选运的时候哦，其实你会看到。有人说大佬应该出来调停马王关系啊，但是马英九也不甩连战哦，其实两个人的已经渐行渐远了啦，这个接下来要怎么样的整合，党内的整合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